你好，我是小花，欢迎来到你和我的阅读时光。如果你喜欢我的音频的话，可以帮我订阅分享，按一下吧。今天和大家分享的文章名字叫《千万不要随意介入别人的因果》。有句老话，你会遇见谁都是命中注定，生命中遇见的所有人所有事都是冥冥中的安排，都是来教会你什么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人生剧本，有自己的课题要做，千万不要随意介入别人的命运，否则需要承担别人业力的因果。在网上看过一个短视频，视频中几只浑身还长着软毛的小鸭子站在马路牙子前束手无策，有几只试图翻越阶梯，但尝试几次都失败了。鸭妈妈就站在前方，不紧不慢地等着他们，而拍视频的小哥站在旁边为这几只小鸭子干着急，于是就想帮帮这几只鸭宝宝。当他刚把手伸到第一只鸭子身上的时候，立刻招来了鸭妈妈的疯狂追击。鸭妈妈扇动着巨大的翅膀，追逐着这位小哥好几条街，才终于停止了追赶，回到了小鸭子身边。小哥原本想帮助鸭宝宝们度过眼前的难关，这是好心，但对鸭宝来说这不一定是好意。站在鸭子的视角，这一次有人帮助，下次就不一定能有这么好运了。只有自己长本事，才能迎接生命的每一次考验，人生也是如此。你以为的好心在别人那里并不是雪中送炭，不仅得不到别人的感谢，可能还会落得埋怨。比如朋友的对象很渣，你天天劝他分手；别人财务状况经常出现问题，你好不容易存下的钱说借就借；有人人生中遇到重大坎坷，你硬着头皮也要帮人解决。到最后别人轻松过关，但你却卡在本不属于你的人生关卡，这就是介入别人因果的后果。所以有句这样的话，别人不找你看，不要主动看，即使看见了也不要说，这是规矩。别人为求助之前，不要自以为是的伸出援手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路要走，千万不要轻易干涉，这不是无情，而是一种理智。个人都有个人的因果，如果强行干预，就会背负别人的命运。江哥案就是介入因果的典型案例。诚然，江哥的做法是善意的，但善意遇上魔鬼，就会给自己带来了僵尸末影之灾。翻看江哥案的卷宗，有这样一条细节：案件发生前夕，除了江哥，刘星还去找过另外一个男生。他让男生伪装成自己的男朋友，帮助自己躲避陈世峰的骚扰，但男生果断拒绝了刘星的请求。他不想让自己牵扯不必要的麻烦，于是果断地拒绝了过分的要求，避免走入别人的命运。可以预见，如果男生没有拒绝刘星，将会发生多么糟糕的事情，江哥的下场将会是他的下场。面对刘星的要求，江哥就没有那么幸运。他很善良，想要为刘星出头，但是他却不知道刘星是一个自私到极致的唱鬼，而陈世峰是一个没有底线的疯子。结果我们都看到了，江哥代替刘星承担了原本属于他的命运。更让人心寒的是，挽救了刘星的生命之后，不仅没有得到感恩，反而被责怪自作自受，这是最让人寒心的事情。不与别人的命运发生牵扯，其实是对自己的一种保护。看过一句话特别认同，万物有灵，都有自己的能量场，不要随便去劳动他人的磁场。强行干涉别人的命运，就有可能给自己带来灾难。每个人来到这个世界，都有自己需要成长的课题，一旦随意介入别人的因果，就会承担别人的业力。如果一个人的能量强大，尚能应对不必要的麻烦，但若一个人的能量不够强大，就会被牵扯到别人的命运里，自食恶果。有位朋友讲过自己的故事，前几年有个远方亲戚找到他，想要创业，想要他做个担保。他在思量几天之后，淡然拒绝了亲戚的要求。周围人都觉得他冷漠，亲戚一场，需要帮忙的时候却袖手旁观。
私下里这位朋友说，我听认识的亲戚说，这个年轻人的经济状况有问题，频频借贷度日，况且他一开口就是几十万的担保，我自己没有那个能力。果然这个亲戚后续找到人担保之后，欠了一大笔债直接跑路了，债主每天堵在担保人门口要债，日子变得鸡飞狗跳，无缘无故背上一大笔债务之后，妻子也跟他提了离婚，孩子见到也埋怨他，现在别提有多后悔了。帮助别人之前需要擦亮眼睛，千万不要随意干涉别人的因果，把自己变成烂事的主角。还听过一个故事很有道理，有位年轻人到寺庙寻求解惑，他问道，师父，佛祖要我们做一个善良的人，但我善良地对待身边的人，他们似乎并不需要，有的变本加厉，这样的善良是不是错了？师父回答，凡事有度，过者为灾，做人要善良，但不是无止境的善良，善良没有尺度，不仅对别人是一种压力，对自己也是一种惩罚，可以善良，但过度付出要懂得止步，学会拒绝。试图善良不是让你做一个冷漠自私的人，而是让我们做一个有尺度、有界限、有正确善恶观的人。古代哲学家墨子说，助人为乐，利人乎其为，不利人乎其止。善良是一种美德，但有些时候放弃助人情节，尊重他人命运，才是生而为人必须具备的品质。作家易中天说，不要给别人忠告，聪明的人不需要，愚蠢的人听不进去。当发现你跟一些人渐行渐远，没有共同语言的时候，并不是因为时间和空间上的距离，而是因为思想上的距离。人到中年，一定要控制住想要拯救别人的欲望，与其总想着帮助别人，不如先学会提升自己，把放在别人那里的能量收回到自己身上，专注自己人生的课题，才是此生最大的修行。其实善良这个词在我这里叫丧尽天良，我还怎么说呢，以前吧我也不算多管闲事啦，就是如果你需要我帮忙你提了，我可能就会帮忙，或者去帮你张罗很多很多很多的事情，但在过去的过去，尤其像我们这种圈子跟行业里，我真的遭受过太多的背叛，跟就是我帮助过你这个事情之后，然后被倒打一耙，甚至还背过黑锅，真的都与我无关，纯粹我可能刚好是路过，或者我可能帮忙推了一把，或者我只是多说了一句话。所以从那之后，我开始比较小心和小心翼翼的部分，就是你请我帮忙，看我愿不愿意，看我能不能做，还有这个事情对我有没有伤害度，我反而会开始有一点在评判这件事情。因为我也觉得不应该介入别人的因果，就好比我之前游戏当中有一男一女，他们在谈论分手与不分手，合适不合适在一起，其实我都不会想去说太多。我可能说过，只是跟女方说，我觉得这个事情不应该这样做，然后其实也真的不太合适，你应该好好想一想。就是我更多的是跟你分析这件事情，我不会替你做决定，因为我替你做决定的话，说白了就是介入你的因果，最后可能会一身骚。还有包括我遇过一件就是诈骗的事情，这个事情都与我无关，但是它恰巧跟我有衔接。对，然后这个事情呢，说真的我是主动介入了，我确实又惹来一身骚，那又由于这件事情是我主动介入的关系，所以我就感觉还好，因为我在当中找寻我想要的结果，那也并没有改变所有的结果，也不需要承担什么东西。如果一定要说承担的话，也不过是游戏里面的造谣，那这些东西对我来说也没有什么伤害，也就还好。我觉得吧，客人造业各人担啦，我们可以做一个善良的人，去给人家一个前进和坚定能活下去或是做更好事情的鼓励，但是真的不要去介入。就像我拍攻略影片一样，他们有时候在我的社群讨论一些跟游戏相关的事情，然后他们想要怎么做怎么做怎么做，我起初的做法就直接跳出来说，这个事情不要这样做，它没有用，它很没有意义，但是他们就会头头是道的跟我讲了一大堆，然后我发现真的聪明的人他不想听，他不需要，但是愚蠢的人他听不懂，所以后来我发现他们如果 at 我，然后要我回答问题我才回答，他们如果不 at 我，我就当自我不存在，
或者我就丢下我的影片，你们自己慢慢看。因为我发现我的好心老是被打脸，所以我觉得不要那么好心，就像我写在我 DC 的那个签名档一样，好像越经历越冷血，不是人真的变得很冷血了，只是对于有很多事和物你会保持它的距离。因为真的这世上就两件事嘛，一件事关我屁事，一件事关你屁事，所以管好自己想管的事就好了，这样才会更轻松快乐哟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是这样了，希望对你有用，那么在下个音频再见啦。